杀毒、不想背单词而努力让老外讲中国话的汉语老师。前两周我发布了一条招募，希望大家用自己的家乡话来说一句新年祝福语，在2023年中国的元宵节全网发布，希望全球华人和外国人们都可以听一听，除了普通话以外还有哪些非常有意思的中国话。感谢参与了这个小活动的大家，那我们就来听一听吧。春天钟声响，兔年脚步近，在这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中国撒西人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中国山西人祝大家新年快乐。2023新年快乐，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大吉大利，前途无量，比心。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。新年快乐。Hi everyone, Happy New Year, 过年好，过年好，拜拜。2023年，阿祝你新年快乐，兔年大吉，天天开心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大家好，我是阿杜。2024年祝你的五个屋里人健康幸福，赚不了老钞票，新年快乐。新年快乐。你好，我是妞妞老师，用云南方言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兔年大吉。我是锦鲤，在浙江义乌祝你新春快乐，兔年大吉。阿图老师的各位观众朋友们好，我是来自重庆彭水的想想，我现在在上海，祝大家2023元宵快乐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，2023年健康平安幸福。Hello Hello， 新年快乐！今天是元宵节，在这里祝海内外的朋友们元宵节开心。俺给说罗萨这些点嘞，罗萨边南姑苏山当的乔瓦郎州南美七人，清仓清队用这些门的徐静怡。好啦，感谢你看到这里。如果上一次招募没有赶上的话呢，这一次的新招募又来了。希望你用自己的家乡话或者普通话来说一说，2023年你最大的心愿是什么呢？我们将在3月1日结束招募，等着你来哦。在下方的留言区找到投稿方式吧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